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沈阳大胖，今天来到沈飞附近啊，安排个正宗刀削面，正不正宗不知道，安排就完了。这个就是松山路与岭北街交通港，完事他在这个地方，正宗山西刀削面啊，进去尝尝，说开10多年了。哎，大姐，你家开了多少年了？啊，你就是原先那个，我这后边有一阵老长时间找不着了，这好不容易找着了。对，就一个大棚子嘛。那前我哥带我去吃，想这口，终于找着了。来，一大一小，一个里加一勺肉，27哈，好嘞。看看纯手工的啊，缩整小面条。哎，对，就是这卤了。我后边再找，上哪也没找着。好嘞，看看吃上了啊！一家开了20年的小店儿，纯手工的。重点是他家这卤子啊。嗯。哎呦。嗯。那是汤吗？嗯。挺好。这是专门就卖刀削面的，连小拌菜都没有啊，暂时。我还没买小拌菜呢。嗯。行了，我得尝尝了。嗯。是，我这个开始了啊！不知道真假啊！来点。哎呀，这为啥？小俺那会儿就干的。这个有点炸的，有点干呢，不知道还剩不剩盐了吧？少来点。都是一滴的。你再来点啊！好。好。哎呀，就想这条卤子。啊。来吃瘦肉块啊！对上啊！我怕我公司。看看啊，这小肉块啊！哎呦，面条筋道爽滑，太满足了。肉卤是真香啊，朋友们！放点醋，哎呦我去！朋友们，看看大胖吃的香不香？这个行不行？行。大胖已经好久没有吃到这么正宗的刀削面了。面条爽滑筋道，卤子更是肉香十足，全是满满的骰子块。这家店还是同事大哥帮我找到的，告诉我之后就马不停蹄的和媳妇儿来到这家店品尝。果然是一家开了20年的小店啊，口味那是没得说。看看大胖一碗已经吃没了，好吃不好吃你不得看盘吗？来吧，全上汤了哈。这家咋样？行了，拜拜拜拜拜拜。